on a 2 countries, the Republic of Ireland and Northern Ireland, while Great Britain mostly contains 3, England, Scotland, and Wales. These last 3, when combined with Northern Ireland, form the United Kingdom. There are still many unanswered questions, such as why when you travel to Canada is there British royalty on the money? To answer this, we need to talk about empire. You can't have gone to school in the English-speaking world without having learned that the British Empire once spanned a fourth of the world's land and governed nearly a fourth of the world's people. While it's easy to remember the parts of the British Empire that broke away violently, we often forget how many nations gained independence through diplomacy, not bloodshed. These wannabe nations struck a deal with the empire, where they continue to recognize the monarchy as the head of state in exchange for a local autonomous parliament. To understand how they are connected, we need to talk about the crown. Not the physical crown that sits behind glass in the Tower of London and earns millions of tourist pounds for the UK, but the crown is a complicated legal entity best thought of as a one-man corporation. Who created this corporation? God did. According to British tradition, all power is vested in God, and the monarch is crowned in the Christian ceremony. God, however, not wanting to be bothered with micromanagement, conveniently delegates his power to the crown. While this used to be the physical crown of the Tower of London, it evolved over time into a legal corporation sole, able to be controlled only by the ruling monarch. It's a useful reminder that the United Kingdom is still technically a theocracy, with the reigning monarch acting as both the head of state and the supreme governor of the official state religion, Anglicanism. Such a reality that arrives dealing with a 1,000-year-old monarchy. Back to Canada and the rest. The former colonies that gained their independence through diplomacy. 我现在放这个影片就在解释这个大英国协跟大英帝国。They are in decreasing order of population. Canada, Australia, Papua New Guinea, New Zealand, Jamaica, the Solomon Islands, Belize, the Bahamas, Barbados, and Saint Kitts and Nevis, Grenada, Antigua, Barbuda, Saint Kitts and Nevis, and Tobago. All are independent nations, but still recognize the monarchy as the head of state. 所以你看啊，皇冠下面有。There are 3 further entities that belong to the crown. 英国女王嘛，王冠下面有几个土地，这个是就是王权殖民，王权属地。曼岛、泽西岛、关西岛、邦联进、英国就是联合王国。Now, 王权属地。The UK does not have the right to overrule the laws of their local authorities. 就是联合王国，王权属地。Almost, but not quite. There are still a couple of loose threads, such as this place, the tiny city of Gibraltar on the southern coast of Spain, famous for its rock, its monkeys.And for causing diplomatic tension between the United Kingdom and Spain. But what about the Falkland Islands, which caused so much tension between the United Kingdom and Argentina that they went to war over them? These places belong to the last group of crown properties known as British Overseas Territories. But their former name, Crown Colonies, gives away their origin. They are the last vestiges of the British Empire. Unlike the Commonwealth realm, they have not become independent nations and continue to rely on the United Kingdom for military and sometimes economic assistance. Like the crown dependencies, everyone born within their borders is a British citizen. The crown colonies are, in decreasing order of population, Bermuda, the Cayman Islands, the Turks and Caicos Islands, Gibraltar,The British Virgin Islands, Equatorial Guinea, Anguilla, Saint Helena, the Ascension Islands, the British Indian Ocean Territory, the South Georgia and South Sandwich Islands, the Falkland Islands, the British Antarctic Territory, and the Pitcairn Islands. For our final Venn diagram, the United Kingdom is a country situated on the British Isles and is part of the Crown, which is controlled by the monarchy. Also part of the Crown and the British Isles are the Crown dependencies. The independent nations of the former empire that still recognize the Crown are the Commonwealth realm, and the non-independent remnants of the former empire are the British overseas territories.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watching.复不复杂？其实你懂了就不复杂了，不懂的时候都很复杂。可是你大英国协懂了，世界上大部分的国家你就觉得很轻松了，因为大英国协是国家这个案例、国家组成形态里面算是很复杂的。所以大英国协你懂了，世界上基本的国家，尤其是帝国，你就懂了。这样你懂吧？好，回家作业。大英帝国是一个复合国，对不对？所以它才有那么多奇奇怪怪的领土嘛，对不对？那请问大日本帝国是不是一个复合国？这是你不要马上回答哦，这不是一个可以简单回答的问题哦。我告诉你，连美国国务院官员都搞错，所以你不要觉得这么简单的问题是一个很简单的问题。It's simple but not trivial. 好，我们刚上一节课讲什么？日属，所以我们这一节课要讲什么？美债，对不对？好，这就是我以前初级班的这个目录，就讲美债。先讲什么军事政府藏在哪里？什么叫做军事政府？军事政府藏在哪里？然后讲什么是自然法下的管辖权，最后讲什么叫做主权在民，然后我们就下课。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影片，大声一点。在您前方看到的这个，就是民国70年，民国70年的空照图。这个这张空照图呢，很清楚地显示出来我们空军新庄基地在那个时候的机场这个状况。
啊，这条是主跑道，啊，方向呢，主跑道啊，这边是北方，啊，这是南方，是南北向，南方。那这边以此类推，这边是东方，这边西方。那以主跑道划分呢，东边这个区块，啊，这边东边这个区块，这个区块呢，啊，美军当时在这边建立一个美国城，那这是教堂的位置，我们现在所在位置在这里，教堂位置，啊，这高塞塔，这个区块就是美军的生活区块，啊，食衣住行娱乐战备训练通通在这里，啊，主跑道，那这个主跑道以西这个部分呢，就是当时我方，啊，以前的空军三大队，啊，在这个位置三大大队部，那这个地方这个区块，啊，现在是汉翔，以前是我们三大队里面八队飞机所停放位置，八队现在已经不在了，啊，已经裁撤掉了。这边台中民航站，现在变成台中民航站了。这个呢是公园，现在我们因为京津岸军区团这个已经这个管制哨已经这个封闭了，啊，这是西式寮门，这是西方。那几个机堡是什么意思？啊，这个是警戒机堡，啊，这是但比例有放大就是。这是民国七对放大，民国七十年的一个空照图，现在这个图已经变成参考图。那这条是滑行道，好，啊，那我特别交代，特别说明这个就是，啊，教堂在这个位置哈。啊，这个是美国建的这个美国城这边哈，我们的中央干道，我们来的时候中央干道在这里，然后这边有个十字路口加一点，这个点呢，啊，以前这旁边有一个叫做基地进出换证的一个地方，啊，那表示说，然后问过美国退役军人，他这边以前有个管制哨，在我们来讲叫做一个门，就是中美，就是一个进出门，中美交界的地方，哎，就是说我们他这边老外美国人他自由进出嘛。好，完了我们中方人在那边要在那边换证的时候才可以进入到当地来，啊，原则上他们是以空勤人员进出到他们的这个整个区域。那有时候你在这边所看到的所有的场景啊，都是当时美国人建造的。那有没有听到？当所有大部分的场景都是美国人建造的，那美国人为什么要在台中的清泉岗空军基地里面盖座美国城？为什么？对啊，因为在之前1979年以前，在台湾呢有几十万美军，他有一个叫做美国台湾防卫司令部，简称 USTDC， the United States， 台湾 Defense Command，USTDC， 他这个中华民国政府一定给你翻成台湾协防司令部，对不对？因为他说协助防御嘛，其实不是协防，他英文是 defense 啊，然后什么协防，就是台湾防卫司令部，他不属于蒋介石管辖。台湾防卫司令部就是台湾岛上的军事政府之一，他不属于蒋介石管辖，他只属于太平洋司令部。OK， 那蒋介石下面还有一个美军顾问团，所以美军顾问团呢，既受蒋介石管辖，也受这个 USTDC， 就是美国防卫司令部管辖。所以呢，比如说他在清泉岗呢，他就盖了一座美国城市，哦，美国人可以自由进出啊，啊，中华民国国民不能自由进出。事实上，美军顾问团在1950几年的时候都有治外法权，这是因为1950年大概1月左右的时候，这个蒋介石这个政权有跟美国一个换文，后来才通过这个防御条约。在防御条约没有通过之前，他们就有先换文了，所以这个美军顾问团是有治外法权的。好，我来讲这个，既然1979年1月1号以前有军事政府，对不对？台湾这个岛上有美国军事政府，那1979年1月1号以后呢，还在吗？我们来解答这个问题。首先齁，先要讲，先不用讲下面，你只要先想一件事情，根据美国法院判例，哦，就什么判例呢？ Close 对 Harrison，当然要记得哦，如果要去考什么考试的话，
通常会考这一题。我没有泄题啊，我是说这题很重要。根据美国法院判例，哦 ，Cross 对 Harrison 的判例，他说什么？他说，军事政府在和平条约签订后，军事政府不会自动结束。军事政府结束要什么？要国会通过相关法律或是总统发布，就是它不会自动结束啦，不是说签完和平条约军事政府就结束了，不会自动结束，懂我意思吗？没有，不会像马英九的绿卡一样自动失效，你懂我意思吧？没有那回事。好，这个是什么？美国法院判例。那有没有更进一步的证据？美国军事政府还存在台湾，我就要讲，我现在就要讲这个更进一步的证据。但这个我可能没时间讲，我就不讲了。难得的场面，在台北的松山军机场出现了美国军机，让这些军事迷疯狂拍照。下午五点多，松山军机场上出现了这个机身上写着 United States 的美国军机，罕见的停在跑道上，这个画面让摄影迷、军事迷为之疯狂。美国空军专机队的啦，他那个他们737这个飞机啊，通常就是周边有那种议员要来。因为时间不够，大家可以去网络上自己找这个影片。重点就是为什么这个像坐美国军机来？美国众议院外交委员会主席坐美国军机来？美国的议员主席，伊是一个国会议员啊，伊奈就爱坐军机来？他为什么要坐军机来？他为什么不是坐外交专机或是一般的包机？他不是军人啊？这背后有意义的啊，你知道意思哦？这背后有意义的啦。我毕竟还是一国元首的宣誓就职，还是有来自于各界的祝贺，包括了美国众议院外交委员会主席罗斯雷提南所率领的国会议员祝贺团，今天下午就搭乘美国政府的军机抵台。罗斯说，他们此行除了要庆祝马总统连任之外，也将跟台湾讨论中国的崛起以及经贸关系。这嘛同款吼，马英九要就职的时阵，这个美国的国会议员主席嘛是坐军机来。啊，你敢有听别个国家中华民国的邦交国的祝贺团吼，甲庆祝的迄个代表坐军机来，你敢有听过？无嘛，是毋敢有美国，是毋是？啊，为虾米咧？你看伊几点来？他几什么时候来的？下午3:30。啊，就职典礼是不是早上？啊，是不是过了？那所以他来是干嘛？就是视察嘛，对不对？表面上是祝贺嘛，不给他面子嘛，而且还坐军机来哦，这马西杰里这也是一个例子啊。你看啊、哦、，AIT 的官员哦，就是 AIT 的人员，他的小孩子生重病，基于人道考量，坐军机降落在松山机场。你有听过中华民国政府的外交人员小孩生病了，可以坐军机，可以吗？可以吗？是不是特权？那为什么 AIT 的人员的小孩可以？那干嘛？他给我们台湾人看啊，看什么？你不要说我美国都没有显示这个权利给你看啊，他想要怎么样就怎么样。但是他尊重你，所以他很隐晦的给你看他的权利，你懂我意思吗？就好像有的人就在抱怨说，为什么我遭受苦难的时候，上帝都没有来拯救我？啊，那上帝就说啦，当你这个
有好事情的时候，你怎么都没有感谢上帝？你知道意思哦？所以为什么美国他最近这一两年开始办什么美国在台湾的巡回展，有没有？他为什么？他要给台湾人看说，你看我有好好对待你们，即使是用中华民国的名义，跟中华民国合作的名义，他有好好对待我们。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因为他快要翻牌了嘛，翻牌之后要干嘛？算总账嘛，算总账嘛。那算总账之前呢，先给你了解说，其实很多事情你不知道，我有默默在照顾你，这样你懂吧？好，我们来看为什么美国众议院外交委员会主席要坐军机来。我们来看美国总统跟国会对台的军事管辖权。我这里要补充一点哦，其实美国总统跟美国国会有美国宪法之外的权利，但是这一件事情不是很多人知道，而且很多学法的人是反对这件事情，包括美国大法官。但是就事实来讲，就判例来讲，就惯例法来讲，的确有这件事情。也就是说，美国宪法在订立的时候，它不可能考虑到所有情况，对不对？所以很多事情都是美国总统或美国国会先做了再说，你懂我意思吧？但是美国有因此而独裁吗？没有，所以我们要去想为什么没有，这其实很重要。就是说，宪法虽然美国人的观念就是说，宪法是规范政府的权利，宪法没有写出来的，没有明文写出来的，政府就不能做，政府只能做那些宪法写出来的，因为它不是去控制人民，它是去控制政府，所以政府违宪，美国人民是可以告政府的，懂我意思吗？美国人的观念是这样，可是其实一般美国人民并不理解说，其实有一些情况下，美国总统跟美国国会呢，其实并没有告知美国人民他做了什么，为什么？很简单，因为美国人民就是那个巨人的细胞嘛。啊，美国总统跟美国国会就是连到那颗脑嘛。那你想想看，脑跟这个细胞虽然说是一体的，可是脑会随时告诉细胞说：“哎，你告诉我该怎么做？”你觉得人这样活得了吗？活不了吧，对不对？很多情况、很多危险的时候，都什么被火烫到了。反射神经，眼脑就作用了嘛，眼脑还会去问你的脚趾头说：“请问我要不要跳一下？”你懂我意思吗？人民平常在工作，平常在就业，平常在就学，人民怎么可能知道这个政府他遇到什么样的麻烦？怎么可能去帮政府解决各式各样的麻烦？所以你要去思考一个问题：其实美国总统跟美国宪法，它其实有超乎宪法之外的权利，但是他们并没有滥用。他们为什么没有滥用？他们怎么没有滥用？这其实是很关键的。OK， 我就先点到这里。那我们回归来讲美国宪法。美国宪法对美国的军事管辖权有三种。第一种管辖权，这个我们不讲。第二种的管辖权是行使于境外的战争，注意哦，境外，而不涉及美国边界。或者是被视同交战方的叛军，所以像南北战争的时候，就是属于这一种。林肯他们那一方坚持要视为第三种，第三种就是什么？就是暴乱啊、暴动啊，本土内的暴动。所以这就是叫做戒严。林肯那一方其实都要把南方各州视为叛乱的戒严，叛乱组织、叛乱的，他不要把它视为是脱离联邦的。脱离联邦的，因为这样子的话，他们有可能是第二种军事管辖权，就是军事政府。好，我们来看第二种军事管辖权，就是军事政府，可变为军事政府，在合一情况下取代当地法律。注意哦，这是战争法下有意义的一段话。
这句话是什么意思？意思就是被占领的土地啊，就是军事政府占领的土地啊，它的当地法律呢，占领者的意志就是当地法律，懂我意思吧？占领者的意志，但你会害怕，这样我们是不是被他烧杀抢掠啊？像我们以前对八国联军给我们的观念就是什么烧杀掳掠，对不对？你会怕嘛？对不对？其实那是中国人灌输给我们的错误印象。其实当初八国联军的时候，占领这个北京的时候，他们是照规矩来的耶。八国联军不是莫名其妙去给你占领这个土地呢，给你没收耶，给你充公耶。像现在什么大埔事件，这样给你乱来的呢。还有什么什么什么 A7 捷运站那个，那更夸张。八国联军那个时候都是先公告，然后以市价征收。德国在青岛的租界也是这样。西方文明都是有按照文明的规则来的。所以最近中国人他们自己理解到这件事情，他们写一篇文章说，他发现原来八国联军当初在北京的那个占领的措施，比他们现在中国政府的措施还要文明。懂什么？中国政府要给你征收就给你征收，随便给你补偿一下，你不配合征收就要你钉子户，对不对？对不对？他们就吓到了，他们说当初八国联军的时候比他们现在中国政府还文明。所以占领者的意志就是当地法律，除了一个限制，什么限制？要尊重当地法律，并且要符合万国公法跟战争法。也就是说他也不能乱来啦，尤其是什么在尊重当地的法律，包括民法，我们一般私人的法律，比如说我们的私有财产，我们的婚姻关系、合同关系、民间企业的关系，这种关系会被持续下去，而且他要尊重，你懂我意思吗？他不能随便给你征收啊，给你怎么样的，他就算临时给你扣起来，事后他都要赔偿的，懂我意思吗？所以这叫合宜的情况下取代当地法律，并在总统的指示和国会的明示暗示制约下由军事指挥官行使。所以呢，你看哦，这种军事政府的管辖权呢，它有属于总统的，也有属于国会的，有没有？有没有？好，台湾关系法第十四条，我举例啦，其实其他台湾关系法其他条也有提到，这是什么？一种监督权，监督什么？美国与台湾继续维持关系的法律及技术事项。好，问题来了，这个台湾指的是什么？你确定？啊，我觉得这个还是要讲一下。这个很快很快讲一下。插曲。一个其实有五种概念，基本上有五种概念都不一样。一个国家的实体、名字、政体、政府、政权，这五个概念是不一样的哦。这好像那个巨人，国家的实体就像那个巨人，这是那个巨人的，他意识他自己叫什么名字，比如说我意识我叫什么名字，懂我意思吗？那这三个呢，就相当于那个巨人的魂魄，魂魄有等级的嘛，对吧？魂魄有等级的嘛，魑魅魍魉啊。对不对？所以政体、政府、政权是不一样的。所以比如说中华民国呢，有这些阶段，你看它可以改名字哦，但是它的实体是同一个。怎样意思哦？也是改名，也是改代表，这是它的代表。怎样意思哦？这是政府嘛，政府就是这个国家的代表嘛。啊，什么是内战？什么是内战？内战就是这个人格分裂了嘛，懂我意思吧？国家如果把想象成人的话，
内战就是人格分裂嘛，懂我意思吗？那什么是流亡？流亡就是这个人格，这个灵魂跑出去了，变成幽魂，懂我意思吗？没有附在他自己该附着的躯体上。好，那台湾呢？它是一个什么？不是国家的领土，哦，它不是中国的主权领土。它也有几个概念：名字、政体、当局、治权。哦，名字呢，现在叫中华台北，或者叫台澎金马关税领域。这两个名字，一个叫做中华台北或中国台北，或者是叫台澎金马关税领域。OK， 那政体呢？哦，政体其实这是一个很暧昧的东西啦。哦，其实台湾还没有组织法，没有真正的组织法，也没有真正的基本法。哦，我只讲到这里。台湾到现在为止还没有真正的组织法，也没有基本法。不管中华民国宪法或者是台湾关系法，都不是战争法下的组织法或基本法。OK， 这个当局啊，哦，它有两张名片，一个名片是什么？就中华台北这个名字呢，代表两个意思，一个意思是流亡政权呐，啊，一个意思是治理当局。所以中华台北它可以管台湾，是因为它有这一张名片，你懂我意思吗？它有治理，它是台湾关系法下的治理当局，所以它可以管台湾。可是他另外一张名片，他这个流亡政权的这个名片是没有资格管台湾的，这样大家懂吧？所以马英九他到国外说他是台湾总统，他在台湾他说他是中华民国总统，你懂我意思吗？他就是两张名片在切换啊。OK， 什么是台湾？台湾也很复杂，你看，哦，美国的国安会亚太事务主任韦德，他在2007年说，台湾逗点。Republic or Republic of China is not a sovereign state， 就是翻成中文的意思，就是说，作为台湾的中华台北不是主权国家。好，那你看啊，哦，这个台湾是什么？这个主权国家的英文是用 sovereign state， 所以这个 state 呢，就是那种什么政治组织的国家意思，它不是 nation 那种意思，它是政治组织的国家意思。所以中华台北它也是政治组织嘛，但这个政治组织有两种本质嘛，对不对？对不对？这个政治组中华台北是个名字，这个名字有它代表了两种本质的政治组织，一种政治组织是流亡难民的政治组织，另外一种政治组织是什么？统治当局这个政治组织，你懂我意思吗？这个名字有两个意思 ，OK？ 但是无论如何，它都是某都是政治组织。所以这个台湾指的就是政治组织，所以这个台湾指的是台湾统治当局，这样你懂吧？那美国国务卿鲍威尔在2004年又说，台湾不是独立的，他作为一个 nation 并不享有主权。那这个台湾又是什么意思？因为这个 nation，哦，我等一下会讲 nation 是什么，所以呢，这个台湾指的就不是政治组织，它指的是人民。有时候 nation 会翻成民族嘛，对不对？对不对？其实 nation 是指 the land and its people， 土地跟土地上的人民。OK， 所以他说作为一个 nation 并不享有主权，意思当然就是指人民嘛，因为领土怎么享有主权？你懂我意思吗？那台湾现在被我就写这句话，你就判断台湾是什么？台湾现在被中国流亡政权作为台湾统治当局治理。那这个台湾指的是什么？因为它是被治理的，所以它一定是被治理的领土或人民，懂我意思吧？所以这个台湾有几种意思？目前是不是有三种了？一种是统治当局，一种是人民，一种是领土，对不对？好，你看哦，台湾的人民跟台湾上的人民，英文是 the people of Taiwan 跟 the people on Taiwan。那这台湾什么意思？这有个上，所以这个台湾就是一个地理范围，对不对？对不对？所以这个台湾上的人民就是台湾这个地理范围上面拥有居留权的人，懂我意思吗？
台湾这块领土上拥有永久居留权的人，所以就包含中国难民，包含有就是有中华民国身份证在台湾有户籍的中国难民。有一些中华民国国民是没有台湾没有中华民国身份证的，大家知道哦。那但是呢，台湾的人民，这台湾是什么？台湾就是一直一种属性，因为这个德是偶符嘛，就是一种属性，所以他就是说代代在这里谁团来啦，就是法律定义，就是1945年9月2号，当这个麦克阿瑟在东京密苏里舰上接受日本天皇及帝国政府及帝国大本营的那个降服文书的时候，就是1945年9月2号以前，在台湾的台湾总督府的户政系统里面拥有居留权的台湾人，就叫做台湾的人民，还有他的后代，这样大家懂吧？这是一个很严谨的法律概念，不是认同的问题，懂意思吗？这是法律概念。所以这边的人就包含白狼啦，包含马英九啦，但是这边就不包含了，懂意思吗？哦，台湾当局与台湾人民被美国巧妙模糊，这也很重要。因为你如果去看台湾关系法的制定过程，在美国众议、美国行政单位以及参议院的草案，他就用台湾人民，这里的台湾人民是台湾上的人民，也就是说他已经先把这两个混淆了。但是呢，在众议院提出了草案呢，他又提出一个台湾当局去跟台湾人民混淆。所以你去看那个他们这个制定过程的时候，这个美国众议院的人员呢，就是这些秘书人员，他们就反映说，哎，那这样子如果一个美国人要来台湾旅游，一个美国人要来台湾去投啊，请问他是要向台湾人民申请签证吗？不是嘛，对不对？台湾人民是一个抽象的概念嘛，他没有，他不是一个统治组织的名字嘛，对不对？所以今天那些学运领袖说什么？今天是人民在指挥政府。他在讲什么？你听得懂吗？那这个就是所谓的民粹，懂我意思吧？人民怎么可能指挥政府？细胞怎么可能指挥脑袋？你懂我意思吧？但是细胞可以不配合，让这个人死掉。你懂我意思吧？细胞可以不配合，最严重的就是什么？免疫系统嘛，免疫系统就相当于司法权嘛，行政系统就相当于行政权，就相当于循环系统，立法系统就相当于神经系统，所以你说哪一种系统坏掉，这个人死得快？免疫系统嘛，对不对？神经系统死掉就瘫痪，植物人就是像立法院这样。懂我意思吧？所以呢，台湾是什么？台湾关系法第15条，台湾一词将视情况需要，包含台湾及澎湖列岛，这个其实是台湾群岛及澎湖列岛。哦，这些岛上的人民，就是 the people on those islands， 所以包含中国难民。公司，这公司是英文是 corporations， 所以它是法人，公司不太精准，法人比较精准。以及根据这些岛屿的法律而设立组成的其他团体机构，1979年1月1号以前，美国承认为中华民国的台湾治理当局及任何接替的治理当局。所以台湾有几种概念？五种概念。第一种概念，地理概念，有没有？这个地理概念有没有包含金门马祖？啊？有还是没有？想一下。没有。好，岛上的人民有包含中国人哦，有包含那些在台湾有
永久居留权的中国人，我应该这么讲比较精准，没有永久居留权的中国人不包含法人，好，还有这些团其他团机构，还有这些治理当局，所以有五种概念。所以你不要看到这个治理当局也是什么以中国流亡治权为本质的嘛，对不对？因为现在他用什么统治台湾，是不是中国法律，对不对？所以这个有包含中国难民，这个治理当局也有中国成分，用中国法律。所以你不要看到台湾就很兴奋哦，你看到台湾说啊，这个是我们，这起烂啊，这起问啊，都不对哦，你要小心哦，这就是政治模糊，就是政客就在操弄。哦，赶快讲了，用飞的。所以呢，我赶快讲军事政府。所以美国总统呢，在这个台湾关系法，你看啊、哦，他是1979年3月28号国会通过，4月10号美国总统签署，他往前追溯1月1号生效，这很重要，但是我没有时间讲了，你们要去回去想为什么是往前追溯，这很重要的问题。第三条，你看啊、哦，美国总统和国会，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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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台湾防卫的需要判断，应包括美国军事当局向总统国会。所以我刚刚是不是说第二种军事管辖权？变为军事政府，有总统跟国会的，对不对？对不对？所以这个军事当局要向总统跟国会报告。所以为什么众议院外交委员会主席要坐军机来？知道什么？他在监督嘛。为什么莫拉克风灾的时候，美国军机也是马上飞来，不用中华民国同意？他也是在监督啊，看这个治理当局有没有 call 到台湾人啊，有没有虐待台湾人？只是总统如遇台湾人民，这台湾人民包括中国难民哦，因而危及美国利益时，应迅速通知国会，总统国会将依宪法程序决定应该采取适当行动。所以这有个问题，也是回家作业，什么是美国宪法下的战争权力 War power？ 第十条哦，这条很少人注意，其实这条很重要，你看哦，美国总统或美国政府各机构依据美国法律授权或要求，向台湾提供或用台湾接受任何服务、联络、承诺等事项，应在总统指定的方式及范围内向台湾设立的机构提供上述事项，或由这一机构接受上述事项，此一机构乃总统确定依台湾人民适用的法律而具有必须之权利者，可依据本法案代表台湾提供保证，采取其他行动。这条在讲什么？这条在讲什么？有谁知道？第一个。什么是台湾设立的机构？我讲，这个台湾设立的机构就是以前叫做北美事务协调会，现在叫做驻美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简称 TECRO 的那个单位，也就是金普聪之前去的那个单位。金普聪，你都说驻美代表，其实他的全名是什么代表？是这个代表，就是驻美 TECRO 的代表，就是经济文化办事处的代表。好，那这个是什么意思？你看哦，谁确定这个机构有权利代表台湾，代表台湾人民具有必须的权利的？谁？美国总统嘛，对不对？对不对？所以这是什么意思？今天你比如说你哈，你设立一个机构，就是你可以说你这个机构代表这一群人，然后我说我承认你这个机构有权利代表这一群人，那是什么意思？是不是说我承认你有权利代表这一群人，因为你是你的代表嘛，对不对？对不对？所以谁给予台湾统治当局权力的？注意哦，是美国总统，还不是美国、哦。你要注意哦，我之前是不是讲了，皇帝跟国家跟政府是不一样的，所以美国总统也不见得完全等同于美国。OK， 你看哦。1978年12月31日，就是
所谓的中美断交，其实不是中美断交啦，是中美国的政府在1979年1月1号撤除对中华民国政府可以代表中国的那一个政府承认，这个撤除政府承认的动作简称断交，这样你懂吧？并不是中美断交哦，不是国家跟国家之间断交，而是政府跟政府之间断交，这样你懂吧？政府只是国家的某一个时期的代表。那这个断交意味着美国不再承认中华民国可以代表中国，因为他要去承认华国锋那个政权，就是共产党那个政权可以代表中国，这样大家懂吧？所以没有中美断交这件事情，因为他怎么可能同时断交又同时建交？没有，这个逻辑不通嘛。 OK， 所以在所谓的断交前两天呢，这个美国总统卡特呢，他发表一个备忘录，这个表面上是备忘录，实际上是行政命令。你要注意哦，它实际上是行政命令，因为你看，因此我宣告并指示如下：目前有权威去进行我们的计划交易，其他有关台湾关系的部门机构依照此权威，透过第一段所机构指示并进行实施那些1979年1月1号开始的计划交易关系。他讲什么？什么是？目前有权威去进行的这些部门机构啊，就是以前叫做中华民国的台湾统治当局，这样你懂吧？以前叫做中华民国，现在叫做中华台北，中国台北台澎金马关税领域的那个台湾统治当局，懂意思吧？那他为什么要发表这个行政命令？因为在隔两天，就是1979年1月1号的时候，他不是要断交吗？要跟共产党建交吗？那会发生什么事？第一个，中华民国政府他就没有权力占领台湾了，因为占领是一个国家的权力，你要注意哦，占领是一个只有代表国家的政府才能行使的权力，不是随随便便一个事实当局可以行使的。因为它牵涉到国家很核心的主权权利，就叫做交战权，就是现在日本国欠缺的。一个国家如果不能保卫他自己，怎么能算国家？你懂我意思吧？一个人不能保卫他自己，他怎么能算男人？对不对？一个男人啊，如果不能保卫他自己，怎么算男人？所以好，第一件事情，中华民国在断交之后，他就没有资格占领台湾了，对不对？但是还有第二件事情是什么？美国不是在此之前有几十万的军队在台湾吗？那他跟中共建交的时候，中共一定会要求他撤军嘛，对不对？对不对？那他要怎么样表面上撤军，实际上又维持住又控制台湾？就是用这个行政命令跟后来的台湾关系法，你懂吧？你懂我意思吧？因为中华民国这个统治当局已经没有资格可以行使占领权了，所以这个是在这个日在两天过后，根据这个命令，它就变成美国总统下面的一个部下的单位了，一个下属单位了，你懂我意思吧？所以美国人聪不聪明？他其实还阴了中国一招，但是我就没时间讲。好，那什么是透过第一段所提的机构？就是后来的 AIT， 懂吗？美国在台协会，这是后来的，因为那时候美国在台还没成立。所以你看啊，涉及到一个境外的 country nation state 的政府的时候呢，美国的这些法律应该要包含台湾，所以你要注意哦，台湾既不是一个 country， 也不是一个 nation， 也不是一个 state， 但是根据美国总统的行政命令以及台湾关系法，台湾被视为，也就是被当作为一个境外的 country， 境外的 nation， 境外的 state， 懂我意思吧？看作不是真的事，懂吗？是为了事务上方便，
哦，他后来这个行政命令又更新了两次，最新的一次是1996年。你看哦，美总统保留该法，就是台湾关系法第三条及第十条 A 的授权。你看哦，前身为北美事务协调处的在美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被决定为由台湾人民所建立的机构，已具备在台湾法律适用的法律必要的权威，以保证代表台湾。所以美国，所以这个台湾这个管家是谁授权的，谁认可的？美国总统，懂我意思吧？所以选举是什么？台湾人这选举在搞什么？那是一种提名权，就是说跟美国说，我们提名这个人当我们管家哦。那美国总统当中选会公告贴上去的那一刻，美国总统的贺电就发来了，这代表什么？我认可，我认可你们台湾人民自治选出来的管家，然后权力就这样被授予了。这样大家懂吧？不是台湾人民授权给什么总统，不是哦，是台湾人民提名这个管家，然后美国总统发美国总统贺电的时候代表授权。哦，这个大家可以看我以前的演讲，没时间不够了，我讲主权在民。啊，讲一个东西，一家，请问大家，一个家庭里面是爸爸还是妈妈对小孩有管辖权？只能选一个。啊，觉得爸爸的请举手。觉得妈妈的请举手。妈妈多一点点。答案是这样的，我的答案的标准就是根据自然法，就自然的法则，妈妈为什么？因为当你要决定这个小孩能不能继承这个家庭的时候，请问谁可以决定？爸爸可以决定还是妈妈可以决定？为什么？要有理由啊！因为只有妈妈才知道这个小孩子的爸爸是谁。哎，这真的呢，你搞不好小孩子是抱来的或偷生的啊，小三啊，小王啦，是不是？小王啦，不是小三，小王啦，对不对？所以只有妈妈才知道这个小孩子的爸爸是谁。这就是最古老的管辖权的概念。所以你要决定一个国家、一个政府、一个领土的继受问题也是一样，谁对这一个领土、对这一个政府或对这一个国家有管辖权，也就是他知道他真正的身份的那一个单位，懂我意思吧？好，那美国卫生部长塞比留斯说，联合国任何机构都没有权利片面决定台湾的地位，他是什么意思？他意思就是说，你们联合国任何机构都不要吵啦，只有我才有权利决定台湾这个小孩子的未来，所以他就是台湾这个小孩子的监护人，他拥有台湾的管辖权，你懂我意思吗？他没有台湾的主权，但是他有管辖权，就像是那个小孩子的监护人，或者是助产士啊，或是父母指定的监护人，可以决定那个小孩子地位的啦。好，什么是 country nation state？ Count 就是以前中古世纪伯爵的意思，所以这 country 就相当于伯爵的领地，好，所以它是风俗制度的自治体，要缴一样的税啊，好，一样的民法啊，但是它不一定有，它不是政治组织的那个国家，我通常都翻成疆域啦，哦，疆域。Nation 是什么 ？NAT 的语言是 to be born， 就是被生下来的，从生下来。所以呢，它就是语言文化的共同体，语言文化的共同体。所以有时候翻成民族，有时候翻成国，我都翻成邦，因为邦有时候有民族的意思，有时候又有国的意思。OK， state 是什么 ？state 的语言就是站立起来的意思。好，台湾这些中华这些政客最喜欢讲，台湾人民站起来哦，对不对？尤其要号召学运的时候，紧站出来哦，不。那边有国民党酸掉，对不对？为什么？他要表现那一股意志，什么意志？共同体的意志，就是那一个巨人为什么要站起来，不是倒下去？为什么不是一盘散沙？那就是社会契约嘛。
所以这是真正的国家，它是政治法律的共同体，所以它是真正的命运共同体。这边就好像是我们认同，我跟一个女的互相喜欢同居，同居不是命运共同体嘛，对不对？房子是谁的还不知道嘛，生了小孩属于谁也不知道嘛。但是 stay 就像什么结婚，我跟这个女的结婚了，我们就有法律关系。为什么？因为一个共同体它是需要妥协的。我讲主权在民就下课。卢梭主权在民有三个步骤，第一个是形成公义，哦，公共意识，或是就是有一群人，人民，然后呢，人民的最高的代表去代表公义，然后这个最高的代表这个主权者又去授权政府实行公义，所以二到三是授权，一到二涉及公益主权产生而产生不同类型的国家或准国家，所以一到二是国体，国家的形体，国家的形式，二到三是政体，政府的形体，所以一到二就相当于董事长的产生方式，二到三就相当于总经理的产生方式，哦，大部分是不一样的啦，但是以前的国家是混在一起的。假如表决不是全体无异通过，为什么少数要服从多数？这个很重要的问题哦，为什么几百个需要主人的人可以代表十几个不要主人的人表决？卢梭就在担忧这件事情啊，一群人想当奴隶，但那一群人里面有几个不想当奴隶，那为什么要少数服从多数？啊，台湾大部分人说我们有选举啊，我们选举自己管自己啊，有什么不对？你们这些人为什么要来捣乱？卢梭就在担心这件事情啊。他说什么？如果在此之前还没有任何约法三章，这种接受少数服从多数的表决方法，至少应该在一个场合通过全体无异议的表决。什么意思？就是说，你至少要有第一次的共识啦，你懂我意思吗？你至少要有第一次的共识，这第一次的共识就是什么？形成公民社会的那个共识。好，请问台湾是公民社会吗？那你就要去问什么是公民。好，台湾答案是这样：台湾以前是什么时候是？1945年4月1号，当天皇陛下颁布诏书给台湾人参政权跟参战权的时候，这个时候台湾人民就以天皇陛下为我们的主权者，社会契约就缔结了。这个时候我们就算是社会契约里面公民的意思。虽然我们叫做大日本帝国臣民，但是我们是这个社会契约里面公民的意思。那现在是不是？不是，为什么？因为这块土地上有难民，有不是难民，有占领者，有不是占领者，所以选举是代表谁的意思？是代表难民的意思，还是代表不是难民的意思？你懂我意思吧？所以这不是站在一个公平的、平等的那个。所以它不是公民社会，是假的公民社会。结论：人民不是主权者，只有在那种很少数的情况，直接民主就是每个人都是每个人自己的代表，只有在那种很少数的情况下才是自己的主权者，否则的话一定有代议政治。代议政治的话，就有最高的代表，一个人或一群人。只有公民可以形成公共意志，参与主权权威。难民不行，外国人不行，只有居留权的人也不行。人民、政府都不拥有主权，主权者拥有主权。如果他代表公义，这个主权指的是主权权威。主权在民的意思是，这个主权权威，也就是统治主权，应源自公民。注意哦，我是用源自哦，而不是被公民拥有哦，源自哦。也就是说，主权权统治主权，就主权权威就是那个巨人的灵魂，这个灵魂是属于这个肉体的每一个细胞的，包含脑细胞。但是呢，每一个细胞都没有资格拥有这个灵魂，你懂我意思吧？好，讲到这里，谢谢下课。各位同心，等一下哈，这边有三件事情要说。第一件事情，等一下12:40，在前面那一栋大楼大门口拍团体照，12:40。
第二件事情，明天下课后3点半也要搭乘交通工具的，等一下到会计那边哈，前面一楼办公室那边缴费登记。第三件事情，因为教室二还在上课哈，所以等一下从外面绕过去一楼侧门，然后进去拿餐点哈。啊，拿完之后去咖啡厅，跟一楼圆桌会议室，就是你们写报名表那边吃饭。好，拿完餐点去咖啡厅，跟一楼的圆桌会议室啊，你们写报名表那边吃饭哈。好，谢谢。12:40哦，12:40麻烦到一楼大门口准备拍团体照哈。那一下子就拍完了，麻烦准时过去哈，谢谢。